道德经第三十八章，上德不德，上德不德，是以有德；下德不失德，是以无德。上德无为而无以为，下德无为而有以为。上人为之而无以为，上义为之而有以为，上礼为之而莫之应，则攘臂而扔之。故失道而后德，失德而后仁，失仁而后义，失义而后礼。夫礼者忠信之薄，而乱之首；前世者道之华，万余之始。是以大丈夫处其厚，不居其薄；处其实，不居其华。故取彼取此。